我看到一个好吃的东西，好像是小熊吊车鸡啊，里面还有糖果，拿回去放石板上烤着吃啊，上火，还是高端的食材。高端的食材往往只需要采用最朴素的烹饪方式。突然之间，我发现老六非常不惯，又跑田里去了，全身都是淤泥啊，非得好好教训一顿。我先去包子店买两个包子，回去好好的打他一顿。老六好像有点不服啊，我服了，我服了，看看老表服不服。哎，老表服了，老表服了，一下子就跑掉了。刚刚肉包子打嗝的时候，我突然想到糖果还能拿出来烤。我家的吊车机非常的稳定哦。味道好极了，啊，真香！哎呀。